听。那个钱总，我问你，你最爱的女人是二米粒儿不？对，就是我们家二米粒儿。那她在你心里是什么人呢？她不是个人。啥？她就是个仙女。仙女？她就是月亮上的嫦娥。嫦娥呀，那我问你，大米粒在你心里是什么人呢？大米粒，你认识大米粒啊？啊，大米粒在我心目当中就是嫦娥身边的兔子。笑什么笑？你这个嫦娥，你看把你这兔子养的怎么那么肥？说谁兔子呢？你看你长得像个二师兄似的。哎呀，大米粒，你就是二师兄，二师兄怎么的了？就是爱嫦娥，是不？哎，服务员，你离我远点。只有我们家亲爱的二米粒才能跟我那么亲近。听说你们家二米粒啊，特别爱花钱，还特别败家。你喜欢的什么呀？女人不败家，男人挣钱给谁花？那他还不爱干活？干什么活？嫦娥要是干活的话，那只肥兔子干什么？我们家二米粒就负责貌美如花，我们家大姐那就负责勤俭持家。听见了吗，大姐？原来我在她心目中还真不是个人，我就是个神呢。神经病。哎，神不让你去喝酒，你跟谁喝去了？对呀，二米怀孕了不在家好好陪着，你看你喝那熊样。大肥兔子，闭上你的三角嘴。你啊，我告诉你，我大姐夫你也不认识，大姐夫哭着跪着求着我喝的。不对，他滴酒不沾。就是因为他滴酒不沾，物业谈了一笔生意，他叫我去喝的。啊，那你没撒谎吧？我撒什么谎啊？我还不回来，你差不多了，不信你看。大姐夫，你扭秧歌去了？精神焕发。我给你带两瓶酒，你是不是都喝了？没喝，我拿上了。哎呦，我拜托你这事儿，你可不是千万办好啊！谢谢钱春风同志，你看，代表物业谢谢钱春风同志。哎，我谢谢你，谢谢你，爱你爱。爸不是66岁大寿吗？啊，你给个吉利数啊，66。66啊，你这也太吉利了吧？这不是，行，你咬咬牙，你跺跺脚，你给666，怎么样？我跟你说，大姐夫，你这个人啊，在咱们邻居面前呢，你都很实在一个人，对不对？你很朴实。啊，你别太装，你太装就失去你的本色了。啊，你听我的，你就666挺好。那行，那回头我跟你大姐商量一下。商量什么呀？商量这事儿我还做不了主啊？怎么着呀？这房子首付的大头，你付的。行不行？行不行？不能变了啊！就听你的，666啊，666。好，行，他拿666，我是他的10倍。6666比60000多少多了，这我都得借钱。哎，大姑爷啊，你二妹夫干啥去了？哦，他可能出去打电话去了吧。啊，那正好啊，妈想问点事儿啊。您说，这回你爸过66大寿，你准备拿多少钱呢？啊，妈，您坐着。哎，我正想跟您商量这事儿呢。啊，你说。我们两口子想掏666，行不？666，少点哈。不少。哎呀，我和你爸呀，知道你和大米粒的情况。再说了，你瞅瞅咱这个家，这里里外外这么些年，不全都是你俩忙活吗？这就等于孝心了。妈那意思啊，想问问你二妹夫拿多钱。那他肯定拿得多。就是啊，妈就担心这个事儿。你说平时你爸过生日吧，每次他都比你拿的多，当时妈脸上可挂不出劲了。这回你说你爸过66大寿，他肯定还得多拿呀。那他也是孝心嘛。
妈给你商量个事儿。啊，妈呀，给你备10000块钱。哎呀，这干啥呀？哎呀，妈的意思就是想给你壮壮脸。哎，妈不用啊，那我哪能拿您的钱给我爸呢？哎呀，再说了，这不也是为了让你爸高兴吗？妈，这钱我不能要。你看你这孩子，丈母娘就不是你亲妈呀？要是你亲妈给你这钱，你拿不拿啊？那行，那我拿是拿，但是我得把我那个666加上。这孩子心眼实，你随便。啊、哦，心眼多实。哎呦，哎呦，哎，哎哎哎，行了，你说咱这面子啊，哎，借着了，解决了。老二啊，哎妈，哎呀妈，正想找你呢。你说怎么着？妈想说呀，啊，你爸这回过66大寿。哎呦妈，啊，这还用你老人家操心吗？这是儿女的事儿，是，我都安排完了。哎，是啊，钱我都准备好了，啊、你放心，嗯，是我大姐夫的10倍，嗯，永远的。好好好，让我们共同期待吧。哎，你小子挺阴呐。我怎么的了？你给我花2000块钱买件衣服，合计是变相的挤兑我大姐夫呢，是不？你看你这话我就不爱听。我是那样人吗？街坊邻居们，我是这样人吗？我就是这么想的。哎，媳妇儿，来，哎，把这花拿上。干啥？上给大姐。我给你照个相，你看看你多漂亮。我回来啦。大姐，阿妹，大姐，阿妹，大姐，等会儿，哎呦，我看看，哎呦，真是亮瞎了我的双眼，哎，来，站一块，哎，这姐俩往这一站，那是就个游戏啊，大家来找茬，哎，我找着茬了啊。看见没有，我媳妇儿，这是花儿；我大姐，爆米花儿。哎，我媳妇儿这是看的，我大姐这是吃的。大姐你赢了，你实惠，实惠吧？哎，这裙子啊，你大姐夫买的，哎呦，2000块。哎呦，我还没想到我大姐夫这吐血了啊，这回是什么吐血呀？啊，对他来说呀，啊，那叫放血。大姐夫说了啊，生活要踏实啊，浪漫要真实，过日子就要像我的身材一样，啊，经济实惠有品位，敦实丰满有内涵。看见了吗，田师傅？哎，我大姐夫正儿八经的时候比你大方多了。打乱了我的计划吗？这不是，我回来了。有钱。行，大姐夫啊啊，还真是，我这回是小看你了。那，哎，我的人生格言是啊，2000，不愿意为老婆花钱的男人，啊，不是好物业。哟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你这都是。哎，2000块钱都敢往大姐身上拍，你真行，我说你。哎呦，哎呦，不行，哎呦呦呦呦。亮瞎了我的双眼。来，你们姐俩往起一站啊，那就是一个游戏的名称啊，大家来找茬。嗯，天天爱消除。没了。大姐夫真好看。哎，是不是对门商场买的？对呀，啊，你那也是吧？那当然是了，啊，2000块钱啊。一开始卖2000，后来我跟他说，别使，你走啊。什么呀？这是这么多的，做饭去，做饭啊！这是结婚纪念日，你不得做点好事？你放心，你看我都买好了，媳妇儿，我做饭去了啊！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用，啊，你今天呀，啊，啥也别干啊，你就歇着，啊。你的任务就是吃好、喝好、玩好，穿着衣服显摆好。我的人生格言是：不让老婆干活的男人才是好物业。
行了，老婆，我做饭去了。哎，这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哎，大姐夫，哎，你这一进门这两句格言，可以在咱们家门口贴个对联。怎么呢？上联是：舍得给媳妇儿花钱的男人，那才是个好物业。啊。下联是：不舍得让媳妇儿干活的男人，那才是个好物业。啊。横批：今天呢，老王不在家，这疙瘩汤店又是我做主了。欢迎大家光临啊！疙瘩汤交钱随便吃 ，WiFi 没钱免费蹭。这又新安了个充电桩，只要一扫码随便充电啊！咱们小区的共享单车太少了。亏了我聪明，昨天晚上我给他扛家一台，要不今早出来办事就耽误事了。别动，别动啊！你千万别动，你听见没？别动！哎呀，撞上了！我说你让我别动，别动，瞄准呢。不是你把共享单车弄我这屋里干啥呀？范叔什么大美，让我帮他取花去。啊！不说那个了，手机没电了。哎呀，赶紧上你这给我共享一下。不是你把车往前挪挪。这你把人共享单车整来干什么？干点事儿毛手毛脚的，这孩子。冲上没呀？哎呀，冲上了啊！那行了。范群呐，啊，这车你就这么骑来的啊？啊，那我就弄不明白，就你骑这车的时候，你把屁股搁哪了呢？这玩意儿它不疼吗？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那你是练过呀？哎，是了，我不跟你说了，赶紧看好电话，一会儿来取了。我走了，我着急。不是你这孩子，车别放。你们大伙儿都看见没？刚才他是这么骑来的吗？这肯定得有座。这小子把座抢，他刚才都上哪儿去了？哎呀，这小子太行！你说这共享单车，这是大家共享的东西，他把车座拿下来，这成他自己专车了。什么人呢？这是？不行，我得把他安上。哎呀！这怎么安？哎，来碗疙瘩汤，来！哎呀妈呀，这小疙瘩咋还变成大疙瘩了呢？啥意思啊？我说老范大哥，你对共享单车感兴趣啊？他老舅，你啥时候来的？别跟我说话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不跟坏人交流。坏人？哪有坏人呢？坏人没有，还用喊吗？坏人就站在我面前。你说我呢？不说你说谁呀？朋友们，我都没搞清楚啊，看看这个面相长得多憨厚啊，内心多阴暗呐、啊！你这干啥呀？把共享单车弄回来，把车座拿下来，你要把共享单车变成你自己的私人 VIP 单车吗？老舅，你可能是误会了。我误会啥呀？现在就有很多人老是琢磨这共享单车，不是把人锁给憋坏了，就是把二维码给人消掉了。最可气的就是他这路人居然把车座拿下来了。哎，你说让人骑车的人那屁股搁哪儿？你真误会，这不是我。那是谁？大琴子。大琴子。嗯。哎呀，要我说你长得这么憨厚，不能有这缺德心眼儿吗？是，大亲子不长别的，全长得缺德心眼儿了，是吧？肯定是他干的，这事我相信了。大家不知道，大亲子我见他一回我就生一回气。头一次见他把那坏了的小苹果想卖出去骗人家钱，第二次见到他，哎，把他捡来的一条小狗想讹人家主人多卖几个钱，最近又琢磨上这共享单车了。是，好好的教育教育去。这小子，我跟你说，以后我肯定好好教育教育。必须教育。哎，那个，他老舅，你来的正好啊，我还想求你点事儿呢。啥事儿？这个二狗子不是在咱那个小区门口开了个水果店吗？对呀、啊。今天他说他人手不够，让我抽空过去帮他照看照看。
你帮我看会儿店呗。不是，我是来喝咖啡。不是，一会儿我就回来，我就看一眼就回来。好好好，啊，这个手机啊是大琴子放这儿充电的。啊，大琴子的。哎，你可以那个开一下啊，还有那个车座，一会儿你给安上。啊，不好了。四叔，差不多得了，咱歇会儿吧。我不累，我就不信开不开这把锁。你不累，我累。我都站七个小时了，你是搁这开锁呢还是搁这开玩笑呢？王小倩啊，有啥意思啊？啊，你是质疑我的能力吗？我啥活干不了啊？我看你是啥也干不了。你把钱给我来，把钱给我。这么说话没意思了啊，小倩，你说我能是奔着你这50块钱来的吗？那你是奔啥来的呀？我是冲着你这50块钱来的。一样啊，那不把锁给你打开就完了呗，你着什么急呀？我能不着急吗？演唱会的门票就锁在这个箱子里边啊，我求爷爷告奶奶，小米粒才同意陪我去的。你要是能打开呢就打开，别耽误我事儿，演唱会马上就开始了啊。你要是打不开的话，你把钱给我，我找个开锁的。给我钱，来来，把钱给我，钱给我。行了，钱给你。临走前记四叔一句话啊，人长得越来越帅了，把厨子再改一改，我就完美。四叔，你刚才说啥？说你把脾气改一改，你就完美了。不是，往前倒一句。说你长得越来越帅了。我越来越帅了？那可不咋的，我看现在还越来越像个明星呢。谁呀？吴亦凡。说，50块钱给你，再给我想想办法。小倩儿啊，这50块钱我绝对不会让你白花 啊！你也知道，你四叔常在江湖走，遍地是朋友。啥意思啊？就是说呀，这锁我打不开，我实在不行，给你找个人开。赶紧找人啊！我现在就打电话啊。好嘞。哎，老五啊，这儿有一个开箱子的活儿。30块钱啊，行，你赶紧过来。四叔，你一天能骗多少钱？天儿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我挣完钱不得请你喝酒吗？你挣我钱请我喝酒啊？那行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给你介绍这个人啊，老厉害了。我刚认识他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，那就没有他开不开的箱子。真的？那可不。我是一个木匠，在我的世界里，我认为所有的事物都能用一套完美的数学公式得到一个合理的解释。今天，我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叫开箱子。四哥，五哥，啥味儿啊？哎，四哥，哎呀，哎，我地板，我地板，那个老五，你可算来了。今天这事儿啊，特别着急，要不我都不能请你出山。四哥，别着急，我着急。兄弟，遇事儿别着急啊！我跟你讲，这个世界上任何事物，我都能用一套完美的数学公式得到一个合理的解释啊！今天谁的事儿？他的事儿，他的事儿。你好。一点都不好，箱子锁上了，还开锁呀？开了你还定娃娃亲呢你呀？那不是，你看当时不就顺嘴那么一说吗？有这么顺嘴的吗，爸？你现在人找上门来了，你是，哎呀，我看你咋整？不是，那是咱恩人，你看你。那咋办呢？一会儿来了咱咋说呀？万一他你得谁呀？范大哥，是不是来了？哎呀，大兄弟！哎呀，我看大哥呀，想你呀、啊，吓死你了啊！哎呀，这么多年没见，你咋瘦成这样了？我这辈子唯一干成功的事儿就是减肥。那也算事业有成啊！哎，来的匆忙，没别的，
买点水果。你别介，你是我们家的恩人呐、嗯，要买应该我给你买呀。哎呀，咱不来客气啥呀？快坐坐坐坐坐。哎呀，老哥呀，儿子啊，来啊，接你大爷，大爷好。你这孩子嘴真甜。这你哪一个儿子？老几了？这是？哎呀，我就这么一个儿子嘛。哎，你忘了？他刚一出生那会儿，这儿门前有两颗小门牙。对对对对，这孩子我想起来了，可有意思了。别的孩子吧，都是一下生的时候自己哭，他一下生护士哭了。啊，爸，又糊涂了。那护士哭啥呀？他把护士手指头给咬了，人能不哭吗？咬着不撒嘴，这孩子哭什么？大爷，你别总提那事儿。当时我不是不懂事儿吗？大姐姐 啊，不好意思，你说我们这儿子啊，哪点都好，就是谁要一提他的牙呀，有他有点烦。那打现在开始，咱家定个规矩啊，你不准说牙，我也不准说牙，打现在开始谁也不准说牙，谁再说这个牙字儿，小心我用牙咬他。大呀，我想咬你。大爷，你先别笑，我问你点正事儿啊。说那啥，那个你家就这一个女儿吗？哎，咋的？你啥意思啊？啥意思？爸，回家。回家干啥呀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你大爷家有仨姑娘了啊，大米粒儿、二米粒儿，咱们要看的是小米粒儿。哦，那行吧，那我再陪你待会儿。哎，大哥呀，咱俩跟他你说这时间过得可太快了。就是嘛，老哥，那个小米粒儿还没搞对象吧？哎呀，总说搞对象，总也搞不上，平均每个月看个八九个，还个十来个，这不如养小子省心，不是？哎，老哥呀，哎，你可真够意思呀。我还以为你把当初的承诺给忘了呢。那能忘？那不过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